little fox. Rocket Girl and Ghost Bandit, 四，哗啦。幽灵强盗大喊，他身上洒满了墨水。现在罗西能看见那个坏蛋了，他又高又瘦，手里拿着一个大袋子，他的背上有一个圆圆的东西，那可能是隐形衣用的电池，罗西想，他就是用它来隐形的。你还是抓不到我，幽灵强盗喊道，他举起一个小仪器，叮，一个钢爪飞了出来，他连着一根绳子，钢爪勾住了高高的窗台。幽灵强盗按下仪器上的按钮，绳子很快把他拉到窗台边。罗西笑了，你逃不掉的，他说，警察已经包围了整栋大楼。幽灵强盗低头一看，楼下站满了警察，新闻记者也到了。啊！幽灵强盗喊道，那里有一个喷泉。他再一次发射钢爪，从窗户跳了出去。不好！罗西说，他赶快飞过去。在外面，他看到幽灵强盗从警察头顶飞过去了。一位警察抬头一看，幽灵强盗在那里，他喊道。幽灵强盗眼看就要到喷泉了，罗西看着那个坏蛋，如果他跳进水里就会再次隐形的，他心想。幽灵强盗跳下去，罗西用他的眼睛发射出激光，滋，电池爆炸了，哗啦，幽灵强盗从水池跳了出来。他大笑，你再也抓不到我了，我要幽灵强盗从商店橱窗里看到自己的印象，我的衣服烫坏了。罗西的朋友们还在杰克家看电视，电视上新闻记者正在采访罗西。幽灵强盗戴着手铐，警察们从大袋子里拿出钱。火箭女孩，记者说，她就是你早上追赶的坏人吗？罗西笑了，他就是幽灵强盗，那时候他是隐形的，不过我还是抓到了他。所以说火箭女孩是一个好人，观众朋友们，记者说，因为他美罗城又安全了。现在回到大理市，我就知道火箭女孩是清白的，特勒说。杰克和马拉笑了，我真高兴，火箭女孩不是坏人，杰克说。罗西走进了房间，脸上挂着大大的笑容，朋友们，我回来了。特勒尔看看电视，又看看罗西，你好点了吗？罗西重重坐在沙发上，我觉得好极了。